你说的呀，你这鸡娘儿，金钟罩，操你妈的，在操你女儿。我的粉丝正在翻倍 ，OK， 妹妹，你阿公妈的长得就像一个妈的演 A 片的大便，不要讲那么多啦，我让你知道什么叫做666的六，不要讲那么多，一句话就赢你了，反击，哟，你说你叫禁药王，你来唱大溪地，再拉低票房。